家好，欢迎收看365折扣好介绍，又是我 Victoria 为大家介绍折扣信息的时候了。本周我们又有很多最新最劲爆的折扣信息要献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喜欢 Guess 的朋友要注意了，由即日起到11月4日， Guess 将会在 Toronto International Center 举行开仓大减价，货品都会以4折到1折优惠出售，详情请留意我们所提供的信息。由即日起至11月8日， Express Warehouse Sales 将于 International Center 举行，除了 Express 货品以外，还有 Puma 和各大品牌的大特卖，本次 Warehouse 更是免入场免停车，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了。现在只要您点击进入以下网站，填一份表格，即可得到兰蔻最新出品的香水样品一份，数量有限，先到先得。意大利餐出名，有情调又浪漫。现在只要您进入以下网站，就可以以49元享用116元的意大利餐四道菜。万众期待的 Shiseido Warehouse 将要开始了，由11月17日至11月18日， Shiseido 会在 Allstate Parkway 举行开仓大减价大特卖，详情请留意我们节目介绍的信息。本期的节目就到此结束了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